夏天到了，我突然很想去看海。多么的美丽，看到太热，我们只能白天当一个废物躺在床上，然后傍晚的时候出来开始行动，但现在还没有到日落的时候。我太贪恋这个城市的风了吧，没过多久我就病倒了，这个体温想来也挺好笑，就发现完了体温也到点了，快也出来看好咱去了，今天已经开三十了，来没事儿，没事了，哦妈呀，别怕别怕别怕，你知道我多苦吗？屁股挨了一针，这个也挨一针，这个也挨一针，我手肘抽血还抽了一针。今天来退药，因为昨天打完针一下就好了，然后等一下去山上玩。